不，我是个机器人。开个玩笑。我运行起来就像时钟一样规律。敌人的头上都有旋，只要价格合理，什么都行。我发财了！主宰随时待命。抬头挺队。好多刺客吗？胜利即荣耀。考虑一下怎么打这里。为塞利蒙尼效劳。没有人能驯服我。应该都打得过吧。吃饭多久啊？我是食人魔。胜利即荣耀。主宰，万兽之王。我发财了！万兽之王，身披黑护甲的骑士，
去呀！不，我是个机器人。开个玩笑。别撞这一家，撞这一家打不过。我们成功了，小石头。小刘打过。我从深海中来。美若冰霜。保不了就不保了吧，等吧。不，我是个机器人。开个玩笑。主宰，随时待命，敌人全部力符在手。你要秀死我！我发财了。美若冰霜。等吧，等吧，可能会打个法师啊，对吧？应该是摆烂经验嘛。Mega kill。我披着人皮的狼。打战士太 low 了，不会打战士。这回要补点牌了。一下子被抢。
人我肯定能迷住你。目标采石场，披着人皮的狼。战士上限太低了呀，真的不行。我肯定能迷住你。这个元素词有点东西。血马克我近战。巨崖海民随时准备应战。Monster kill！ 树不擅长运动。魔毛霍霍向敌人。我从深海中来，披着人皮的狼。我乘光而来。不要隐魔，会不会输出有点不够呢？诅咒降临。我感觉通上了电。万兽之王，我的撕咬更具威力。我肯定能迷住你。Holy shit！
挑战专场。树不擅长运动，你懂的。我肯定能迷住你。魔毛霍霍像敌人。等一会儿吧，飘到关键牌再升吧。家具默契，他要跳85。果然跳85。Mega kill。我操！身披着人皮的狼。暂时不想着第一吧，多月有一总是好的。有点压力。巴菲的话也飘一飘紫卡呀，但很难打。其荣耀。但他们空城的太舒服的话，我很难打的。萨尔打他有用。没有斧王的话，我想一下，萨尔要不要留？什么走？打了再说吧，应该就卖狼人追吧。这狼人，我的法师体系应该不需要3级啊。这怎么不死？哥，你盾停一停行吗？这么盾不停就给我打死了？这什么东西啊，哥！真就盾不停啊！19波，卖血吧，那就。
你的葬身之地将成为秘密。杜姆和光法听一个再抽吧。上个厕所。风暴使者来了！Triple kill! Triple kill! 我带来了我的电力在激增。我肯定能迷住你。巨龙为战争而来。等嫖一个杜姆和这个开搜吧。又开始开盾了，哥，停一停，停一停你的盾。Triple kill! 到底转不转法师啊？手动3级数。弱肉应当强食。Triple kill！ 那个上就行。我的任务完成了，该睡一会儿了。诅咒降临，披着人。我是脑袋，我是身体。我肯定。弱肉应当强食。看着我的美吗？
干嘛呀，毛三角？机会不多呀，随便嫖一张啊！我肯定能迷住你。真的难受。主宰随时待命。不想了吧，他钱太多了，等不起他了。头上一个怪都有点。Triple kill！ 我乘光而来，主宰随时待命。我乘光而来，我的胡子长长了。要往前顶啊，提一点点战斗力都行啊，要求不多，好吧，慢慢的往前提战斗力。不能被部太多，好吧。我错了。Triple kill！ 哦，就想苟一次啊，就想苟一次。我带来了死亡的火花。寻思杜牧也没人拿呀。哇，拔了吧也输，靠血量吧，可能能进前3吧。办法呢也没太多，也许8级搜干净了，我就永远没有跳9的机会，还是要被。Monster kill！ 树不擅长运动，你懂的。我的灵魂回到了我的肉体。
绿色保护着我前进。要镀嘛，要镀嘛。我全力保血量了呀，这里，因为我已经没有那啥了，没有任何其他想法了，就提质量。能抽到镀就好，抽不到的话就继续抽。这样也是。我感觉通上了电。诅咒降临，地狱之火光芒四射。螺旋桨启动，风暴使者来了！就这样吧，就这样吧。史恩考纳加站。Triple kill! Triple kill! 该开船了。等吧，等吧，只能这样了。现在打这一架是打不过了，别来，完了，看谁来谁，我操！好难打。 打不出来啊 ！Triple kill! Triple kill! 弄哪有吃？去个人抬他一下吧，我是跟你惹不起了。马长将也打过我。看着我的美貌。 看哪个吧，很难打就是。那刺客还没来过我家，底线再守一守。靠血量再撑一撑吧，争取进前3吧，这个血量8000冲一来。 先这都没守住吗，哥？Triple kill！ 来一次就是血。
我操！这来了个什么？看能不能再熬死2个吧，是没什么办法。风暴使者来了，高高在上。底线再锁一个吧，不能再放人过来了。这把这个双纳加应该是挡不住的，这装备。我操，风脸，奇迷不知道能入我多少。Triple kill。看能入我多少。过去的马上来了。Triple kill。什么事？ Triple kill。看有没有机会第2把。我是没什么提示。按道理他还打不过我，血量是熬得过去的。没有什么提升了呀，最多就是抽个纳加把这什么换了。我是能打过奇米啊，但奇米应该2家都打不过了吧？这一家的话确实是没太大的办法，阵容太扎实了，装备太好，对吧？看能不能抢个第2个。我肯定，你的葬身之地将成为秘密。该开船了。我肯定能迷住你。操，给不到吗？突然间这么卡。第2个换。啊，任务完成了吧？打到这里任务就完成了吧？没什么办法了。看着我的美貌。太弱了，打不动。第2还行吧，还行吧。保留了一个最后一把的机会，好吧，给自己留了一点点机会。